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交易人生，我是高维旭。那我的侧标叫做懂得停损，要懂得停损。我相信很少老师会在节目上一直跟投资朋友强调停损，因为毕竟投资朋友都不喜欢听到这个字眼。不过它就是交易实务上你必须要面对的事情，所以停损这么重要，很重要啊。我们来看一下我之前做了什么停损的动作，来看一下。4月2号折股市价买进19.9，17块市价出清。投资朋友看一下折股，来，我有印出来，看这边好，不好意思，来14.85，今天的14.85，价差多少？17块减掉14.85，价差2块多，哎，来，南伟4月2号市价买进12.2。停损啊，投资朋友看清楚，我call讯我都会讲，叫做停损，市价卖出南尾，回收资金，那一天资金留下来不做动作。10月30号市价出清，停损11块，今天南尾打到跌停9.86，又差多少？1块多，就是 10%， 就是 10%。好，投资朋友，停损这么重要？当然重要，卖掉没有机会的股票，我们保留有机会的股票，甚至买进有机会的股票吧，是吧？你看当时我做了什么？再来，中美金清代会员4月25号123.5买进第一笔123，同一天再加码125.5，有把握我们就进场。10月17号133我持续看好。10月30号130下跌了，我还是跟投资朋友报告，我持续还是看好它。今天5月2号来到135.5，跟投资朋友报告，我还持续看好它。我的侧标绝对不会是口号，买进有机会的股票，卖出没机会的股票，它绝对不会是口号，它一定是我的实际上交易的方式。我觉得它有受用，我才跟投资朋友去做分享。投资朋友来看一下。大盘 A、B 现在走西坡，这一段好不好做？好不好做？看得懂行情的人会觉得掌握好个股节奏，看得懂行情的人他会觉得好做。看不懂方向的人，看不懂行情路况的方向的人，掌握不了个股节奏的时候，他会觉得不好做，他会觉得不好做。我怎么做？来看一下，这一段时间下跌，这段时间。该进则进啊，该买的时候就进去买，有把握就进去买。该退，像泽固、像南伟，没有短线上没有机会的，该退场我们就退场吧，不要去留恋哈。交易都是因为选股，都是因为有跟，所以我交易才会无所畏惧啊，才会无所畏惧，才会维持一个小赔大赚、小赔大赚的节奏啊。地敦3月30号市价买进39.05。10月12号43.5持续看好，10月13号45.5我持续看好，10月16号市价加码44.35，10月17号立敦市价出清，短线筹码凌乱，会员先出一趟，成交46.1，10月17号市价出清，这两笔单加起来8.8元，20%。来看一下6175立敦。今天价格在哪里？40.5，我们卖46.1。投资朋友，懂得进出场，掌握好个股节奏，你就可以赚到钱了。在行情下跌的时候，你都有办法赚到钱。来，11月23号，寄生市价买进，市价买进，位置在这边，价格在这边，28.6。当天买完，11月23号涨停板30.8。10月24号。30.8平盘价，我用市价出清，平盘价市价出清，成交32.9，获利15%，掌握好节奏，你就可以赚到钱了。10月23号，飞成市价买进，会成交42块，当天买完，当天亮灯43块。10月24号，市价出清。这个位阶卖掉的哈，45.75，
所以投资朋友是不是可以赚到钱？是不是可以赚到钱？行情在往下走西坡这个路径的时候，你只要掌握好个股节奏，你都有会赚钱的机会。但是前提是你要舍得卖出没有机会的股票，停损没有机会的股票，把资金空出来，你才会有办法去找有机会的股票。有机会的股票，好，我们来看，我一样持续跟各位投资朋友介绍我看好的标的，双美。4月13号，我市价买进40.5。4月15号，持续看多。我在4月26号，我还市价加码一笔单子，这笔单子加码的不漂亮，在41.1，因为当天整个生技族群在下半场的时候全面下挫，所以双美被带下来了。可是投资朋友，我一样跟投资朋友介绍。持续看好37.85，我还是持续看好双美。包含今天5月2号到38块，我还是持续看好它哈。嘉麟4月17号市价买进40.7，买完之后4月27号是收到最高42.3，当天买完，当天开始赚钱，开始获利。10月30号42.7，我持续看好。今天5月2号12.4，跟投资朋友报告，我还是持续看好它，我一张都没有出哈，一张都没有出。这就是你在操作的时候，你必须要有一个想法跟规划，卖出没有机会的股票，买进有机会的股票，这是实际上操作的部分。操作的部分，投资朋友，你很难，很少人会跟你们说，要懂得停损啊，或是保留现金。我跟投资讲一个观念，我空手是不是可以赚钱？空手能不能赚钱？当然可以赚钱啊！为什么？当一档股票从100块跌到50块，你在100块的时候你卖掉，跌到50块的时候，基本上你的实质购买力是增加的。卖一张跌下来，你可以接2张，这就叫做等待空手，你也是可以赚钱，无形中你就赚了资产的。在股票交易世界里面，它就是一个非常有趣的市场。你懂得行情路况的人，你懂得个股节奏的人，你的胜率一定会比较高，一定会比较高。认同我的投资朋友呢，你可以加入我的 LINE， 想要跟我讨论盘势，你可以加入我的 LINE。但是如果你真的掌握不到个股的节奏，你真的不晓得什么时候该全力重压，什么时候该减码的时候，你可以跟我一起操作，你可以跟我一起操作，但是一样，我在节目上一直用实战的例子跟各位强调，一定要懂得停损。所以，不愿意停损的投资朋友，你可以不用打电话过来，因为这样我也很难带你。可是，如果你认同卖掉没有机会的股票，停损没有机会的股票，我们把资金转到有机会的股票，不管是短线价差交易，还是波段持有的单子。你都可以认同这样的方式的时候，你可以打电话进来，我们会合作的非常的愉快，非常的愉快。那未来行情路况，我认为还是往下走，尤其是5月份两个变数。第一个，美国货币政策的升息一定会在影响多空，而且幅度会加大。第二个，中美贸易开始上入谈判桌，不会一天就结束的，这绝对是一个波涛汹涌的部分。所以5月份的行情是由消息面来做主导，掌握好个股的节奏，掌握好行情的方向，你的交易之路会为你的人生去做加分。我是高维旭，祝大家操作顺利，我们明天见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